我永远记得那天是公元1931年6月3日，我们在上海天安堂举行了隆重的婚礼。这个漂亮的女孩是我的新娘，她是中华民国政府行政院前任院长的侄女，名叫谭端。新郎是我，我叫唐一卢，毕业于美国哈佛大学，回国后在民国政府财政部担任机要秘书。不离不弃吗？我愿意。说起我们唐家，在当时的上海，他也算是个有名的家族。我父亲唐乃安是晚清庚子赔款资助的首批官派留学生，也是中国第一个留洋的西医。外界都说我们家很富有，光是厨子就养了四个，一对扬州夫妇专做中式点心，另一个厨师做西式点心，还有一位做大菜。可说实话，这些事我已经记不太清了，但我记得她，她是我妹妹唐英，受过良好的教育，16岁踏入社交圈，外界把她跟陆小曼并称为北陆南唐。那天的婚礼宾朋满座，气氛美好。宾客中最为显眼的，显然是这位西装笔挺、气度不凡的绅士，他就是中华民国财政部长，我的顶头上司宋子文先生。关于宋先生，后来的历史书是这么写他的：宋子文早年毕业于上海圣约翰大学，后来赴美国哈佛大学及哥伦比亚大学主修经济学。1923年，经二姐宋庆龄推荐，担任孙中山的英文秘书，开始了长达26年的政治仕途，历任国民政府财政部长、行政院长、外交部长、中央银行总裁等职，是中国近代财经制度的奠基人。跟宋先生相识的那年，我还在哈佛求学，承蒙宋先生赏识，后来我学成归国，就做了他的机要秘书。外界还盛传宋先生跟我妹妹唐英曾经有过一段热恋，你知道男女之间的事儿本来就是很难说清楚的，我只知道宋先生给我妹妹写过20几封热情洋溢的情书，至于唐英怎么想，我只能说宋先生比她年长16岁，像他这种年龄的男人，对年轻女孩来说往往都是毒药，这一点我深信不疑。但我父亲始终反对唐家人跟政界纠葛得太深，或许因为这一点，两个人也就注定不会有什么结果吧。总之，宋先生来参加我的婚礼，无论是于公还是于私，都合情合理。只不过当时的他做梦也不会想到，一场绝命危机正在悄无声息地酝酿着。
1931年6月中旬，差不多就是宋先生出席我的婚礼不过十几天后，上海法租界蒲柏路24号小洋楼就来了两名不速之客。而小洋楼的这名男主人就是当时上海滩声名赫赫的暗杀大王王亚樵。王亚樵人称民国第一杀手，他在1921年创建了令人闻风丧胆的斧头帮，甚至斗败青帮大亨黄金荣和杜月笙，名震上海滩。日本侵华战争爆发后，他把斧头帮改组为铁血锄奸团，策划了暗杀大汉奸汪精卫，炸死侵华日军上海派遣军司令白川义则等知名事件。王亚樵没有想到，登门造访的并不是前来滋事的仇家，而是他的两位误交。你这环境不错嘛，拿你拿你，请。好久不见，九光兄，最近气色不错呀。他们给王亚樵带来了一个任务，要求他去刺杀一个人。可是我怎么也不敢相信，他们要刺杀的竟然是宋子文部长。而王亚樵听了，竟也二话没说，就爽快答应了。这两个人，就是国民党高官萧佛成和马超俊。你一定会疑惑，萧佛成和马超俊身为党国高层，为什么要去刺杀宋部长呢？面对如此高级别的刺杀任务，王亚樵为什么答应得这么爽快呢？让我们把时间回溯到20世纪20年代末，当时蒋介石一路扫荡旧军阀，取得了北伐胜利，从形式上统一了中国。不过国民党内部的派系斗争却从来没有消停过。1930年，阎锡山、冯玉祥、李宗仁三大军阀联手，各方投入百万兵力与蒋介石决战沙场，最终还是蒋介石完胜，史称中原大战。第2年，国民党元老、立法院院长胡汉民又公开反蒋，双方针锋相对，水火不容。蒋介石于是就借1931年2月28日三军司令部大宴军政要员的机会，把胡汉民给软禁了起来。胡汉民被囚事件成为当时政坛的一次强震。原本就伺机待发的各路反蒋势力正好借此机会发动新一轮的政治攻势。孙中山的长子孙科联手汪精卫，在广州另立广州政府，公开对抗蒋介石。事件后来的发展远远超出了蒋介石的预料，反对派策划了一个惊人的计划，刺杀蒋介石。由于之前王亚樵曾公开指责蒋介石背叛革命、蒋王骄恶，天下皆知，所以反对派就找到了王亚樵。果然，王亚樵同意去执行刺杀任务。
他得到情报，蒋介石将于六月离开南京，去庐山避暑。斧头帮于是将四只金华火腿内部掏空，把武器藏到里面。一番乔装之后，由王亚乔的妻子秘密运送上庐山。可谁曾想，刺客们从火腿里取出了武器后，竟把空心火腿随手丢弃到野外。这些奇怪的火腿很快被山上巡逻的侍卫发现了，残留在里面的铁锈和黄油很容易让人判断出有人利用火腿夹带武器上山，而针对的目标只可能是在山上避暑的蒋介石。一天上午，蒋介石乘坐滑竿出现在庐山西南坡的一条山道上，这时一名刺客突然朝他开枪，刺客哪里知道，蒋介石其实早就布下了天罗地网。密集的枪响过后，刺客被当场击毙。一个周密部署的暗杀计划，因为几只空心火腿而全盘失败。由于刺蒋失败，广州方面不得不退而求其次，改刺蒋介石的财政部长宋子文。而连日来因为行动失败正懊恼不已的王亚乔，因为萧福成和马超俊的到来而一扫脸上的阴霾之气，变得精神亢奋，血脉奔张起来。几乎也是在宋先生出席我的婚礼后没过几天，上海大观园浴室附近的马路上发生了一桩看似不起眼的绑架事件。那天清早，一帮地痞流氓一路叫嚣着，气势汹汹的说着就把他拉进汽车绝尘而去。常玉清被带到了一处秘密宅邸，见宅邸内外防守严密，气氛森然。常玉清知道，召见他的人来头一定不小。果然，一
名神情傲慢的日本男人接见了他。这个日本男人就是日本驻上海特务机关长田中隆吉。对于他，后来的历史书上是这样说的：他早年就读于日本陆军士官学校和陆军大学，毕业后在日本参谋本部就职。1927年被派驻中国北平和上海，受命策划128等多起侵华事件，对侵华日军的运作了如指掌，被称为魔法军人。秘密宅邸内，气氛沉闷而诡异。田中隆吉指令常玉清去刺杀一个人，桌上的日元和毒品就是报酬。干掉一个人，谢谢。常玉清不加思索的就一口答应了，就是不知道要杀的是什么人。田中隆吉不紧不慢地吐出了三个字：龙王开。听到这个名字，常玉清着实被吓出一身冷汗。难道是日本驻华公使重光葵？这可是个大人物啊！还没等他从惊愕中回过神来，田中隆吉又吩咐他说：务必要在刺杀现场留下斧头帮的作案证据。你一定会问，田中隆吉为什么要去行刺日本驻华公使呢？又为什么要把刺杀行动跟王亚乔的斧头帮扯上关系呢？事情还得从几天前说起。6月初，差不多也是宋先生出席我婚礼的那个时候，一天，几个日本男人和一个男装的日本女人在上海虹口乍浦路的和平公寓里开始密谋一件事情。这当中有一个就是田中隆吉，而那个女扮男装的是日本女特务川岛芳子。田中隆吉深受日本军部思想影响，主张用武力征服中国。日本军部是日本对外发动战争的军事指挥枢纽，独立于政府之外，直接对天皇负责。但是近代日本天皇制的特点是廷政分离，也就是天皇不亲政，所以军部只是名义上归天皇直接指挥，而实际上却不受任何。重光葵推行的却是积极对华政策，反对发动侵华战争，主张以经济渗透的方式巩固和扩大日本的在华利益，这样他就成了日本军部武力征服中国政策的绊脚石。军部于是决定秘密除掉重光葵。魔法军人田中隆吉正是在这样一个关键时刻登场了。6月的梅雨淅淅沥沥下个不停，和平公寓里的气氛也沉闷得令人窒息。这些人心里很清楚，
杀死一两个普通日本商人已经不足以在日本激起反华情绪，必须刺杀一位大人物才能够振聋发聩。ここまで計画してきたら諦めるのは残念ですね。一个阴谋就像这雨季的真菌开始疯狂的滋长。暗杀日本驻华公使崇光葵，然后嫁祸给中国人，既为军部剪除一级，又栽赃了中国，刺激了反华情绪，迫使日本内阁同意出兵，名正言顺地向中国发动大规模战争。没有什么比这个主意更阴险的了。不过田中隆吉和川岛芳子都不熟悉上海地面，想不出有什么合适人选能充当杀手。他们决定当嫁祸斧头帮，这才有了田中隆吉召见常玉清的一幕。你一定会奇怪，我怎么知道了这么多？是的，很多人只能看到过去，而我还能看见未来。沪宁铁路线连接着南京和上海，沿途矗立着高高的立交铁路，它就是沪宁高铁。而沪宁铁路线的前身正是中华民国时期的京沪线。我们能精确测算出从这座城市到那座城市的距离，然而从现实到历史的距离却无从丈量。其实时间并不能改变什么，很多事情亲历者或许已经遗忘了，但对于几十年后的人来说却像发生在昨天。如果用心聆听那辆气雾蒸腾的时光列车，就会从历史的深处隆隆驶来。欢迎回到公元1931年。我记得很清楚，那天是7月22日，一个不吉利的日子。宋先生收到了一封电报，是他的家人从青岛发来的急电。宋先生，青岛来的电报。原来宋先生的母亲病危了。
宋先生的母亲倪桂珍是明朝著名科学家徐光启的后裔。他17岁毕业于上海毕文女中，喜弹钢琴，擅长数学。与宋先生的父亲结婚后，养育了宋霭龄、宋庆龄、宋子文、宋美龄等6个子女。她是中国近代最有成就的母亲，不仅养育了美丽聪慧的宋氏三姐妹，还有3位女婿，2位是中华民国总统，1位是行政院院长。稍稍缓过神来后，宋先生嘱咐我立刻去买当天晚上回上海的火车票。宋先生交办的事情，我一刻不会耽误。我希望能为他分忧，我知道他急着赶回上海，是要携夫人一同奔赴青岛看望母亲。7月22日，对于日本驻华公使崇光奎来说，同样是个可疑的日子。关于他，后来的相关史书是这么记载的：崇光奎毕业于东京帝国大学，就职于日本外务省。1929年出任日本驻上海总领事，1931年升任日本驻华公使，后历任日本驻苏联大使、日本驻英国大使、日本外长等职。也许你不相信，这世上有一种东西叫做宿命。就在宋先生接到电报准备回上海的同一天，公使馆的秘书也向崇光奎呈上一张当晚由南京返回上海的火车票。不过拿到火车票的一刻，崇光奎显得很忧虑。这个时候，长门刺客也正为刺杀崇光奎而紧锣密鼓地做着准备。常玉清没有见过崇光奎本人，更何况他手下的喽啰们。不过常玉清得到一个他自以为十分可靠的消息，那就是崇光奎酷爱白西服，无论公干还是私会，他都喜欢穿白西服，戴白礼帽。探子还告诉他，崇光奎与财政部长宋子文经常会乘同一列火车返回上海，并且只要两人同行，总要在出站口互相寒暄谦让一番。宋子文的照片经常会见诸报端，大家都不会陌生。为了便于识别，常玉清就告诉手下一个简单的方法：到时候只要跟宋子文一同出站，并且身穿白西服的那个目标就一定是崇光奎。您一定会问，为什么崇光奎会跟宋先生乘同一列火车回上海呢？其实崇光奎的日常办公地点是上海的日本总领事馆，但每周要有一次去南京的日本驻华公使馆办公，按时往返。而宋先生办公在南京，夫人和家则在上海，所以也频繁往返于南京和上海。加上两人私交不错，经常结伴而行，一同出现在火车站，也就不奇怪了。与此同时，上海法租界蒲柏路24号小洋楼王亚乔也收到了一封来自南京的密报：康叔准于22日晚乘快车去沪，23日到站，望迎接勿误。电文中，康叔指的是宋先生，迎接则是刺杀的意思。
自从接到广州方面次送任务以来，王亚乔就马不停蹄地开始了筹划。他从线人那里得知，宋子文每逢周五要从南京返回上海度假，到下周一再去南京办公，而每次返沪，他都乘坐京沪列车尾部特挂的花车，抵达上海火车站北站后，等到普通旅客都走完，他才下车出站。王亚乔告诉手下，宋子文的照片大家都见过，他喜欢穿白西装，携带黑色公文包，识别度很高。他根据这两点制定了刺杀方案，在北站设下埋伏，等目标一出现就立刻下手。车站伏击，这个计划实在是好。给王亚乔发去电报的这个人名叫郑宝珍，为了确保刺杀计划万无一失，王亚乔派自己最信任的军师郑宝珍带领一组人马先到南京刺探消息。这次行动我需要搜集更多。斧头帮有个骨干成员家就在南京，郑宝珍就把他的家作为秘密行动基地，又重金买通了南京政府财政部的线人，打探宋部长的行踪。郑宝珍是安徽寿县人，青年时投军，是斧头帮的核心人物之一。1940年加入中国共产党，1949年担任新中国首任合肥市长。7月22日，哪个？也就在宋先生和崇光奎分别拿到火车票后不久，南京秘密行动基地就响起了一阵急促的敲门声。原来是财政部的线人送来了情报，宋子文将搭乘当晚的京沪夜快车返回上海。有什么新情况？线人告诉郑宝珍，消息非常可靠。得到情报后，郑宝珍马上就给上海的王亚乔发去电报，康叔准于22日晚乘快车去沪，23日到站，往迎接物物。可是刚刚发完电报回来，秘密行动基地就再次响起急促的敲门声。打开门一看，竟然是专程从上海赶来的小泥鳅。小泥鳅是郑宝珍的得力助手，由于头脑灵活，善于交际，被郑宝珍派遣打入常玉清的黑帮做卧底。22日那天，小泥鳅匆匆赶来南京，是有一件要紧事必须报告郑宝珍。原来去南京之前，郑宝珍嘱咐小泥鳅要设法从日本浪人那里购买烟幕弹，以便行刺得手后掩护撤退。但就在和日本浪人交易时，小泥鳅无意间听到常玉清也刚刚去买过两枚特制的烟幕弹。小泥鳅警觉了起来，经过一番试探，他打探到了一个惊人的消息：常玉清要去刺杀日本驻华公使崇光奎，而行动时间和地点与斧头帮刺杀宋子文的时间和地点完全一致。小泥鳅感觉到问题严重，这才星夜赶到南京，面告郑宝珍。两起暗杀，时间和地点竟然完全一样，这让郑宝珍感到非常不安。
郑抱珍跟一般人不一样之处，就是他考虑问题比较深远。日本人为什么要借中国人之手去杀日本人？一旦崇光葵被中国人所赐，又会引来什么后果？日本人会不会以此为借口挑起事端？而斧头帮由于刺宋也在北站，会不会被栽赃背上黑锅？郑抱珍心里有一种不祥之感，他决定去阻止这场刺杀。说实话，我不愿意回忆这件事，因为他们要杀的是宋先生。我真希望郑抱珍能阻止这件事，但愿他会成功。上海铁路博物馆广场南侧，一列年代久远却整修如新的绿皮火车厢正静卧在铁轨上。它曾拥有一个特别的名字，花车，是上世纪三十年代由民国政府从美国定制进口的。精美的装饰，周全的设施，在当时的确够得上是豪华花车了。它曾被挂在京沪、沪杭甬、京浦等铁路线的火车尾部，成为民国政府要员的专属包车。据说民国财政部长宋子文也经常乘坐这列花车往返于沪宁两地。早早就挂上了京沪列车的尾部，只是正在为母亲病危而心情抑郁的宋先生并不知道，300公里外的上海北站，夺命杀手正在磨刀霍霍。他更不知道，自己无意间已成为蒋介石的替罪羊，成为反蒋派复仇能量的靶子。其实外人不知道，虽然宋先生是蒋介石的大舅子，但两人的关系却并不那么和谐。就说1926年的北伐吧，当时宋先生积极筹措资金，为战争
不过宋先生却显得十分淡定，他无比轻松地说，不要紧，如果国民政府不搬汉口，我再不给钱，看蒋介石有什么法子。这一招果然灵验，蒋介石很快就坐不住了，几次来电话催款，但是宋先生没有理睬他，最后逼得蒋介石不得不乖乖地迁都武汉。其实宋先生这么做倒也并非出于什么政治原因，而是一贯欧美做派有个性有见地的他对蒋介石有点反感。当初蒋介石追求宋先生的妹妹宋美龄时，经过几次的接触，宋先生就觉得有几点他不能接受。第一，蒋介石读书太少；第二，蒋介石身上有一股很浓的草头王加军阀的霸道；蒋中正；第三，宋先生预感到蒋介石的介入可能会引起宋家裂变，因此他力劝母亲阻止蒋宋婚姻。听听子文的意见。这笔钱你到底办还是不办？即使后来宋先生到蒋介石麾下做事，两人也照样是摩擦不断。1933年，两人由于政见不合又发生争吵，气急败坏的蒋介石竟然出手扇了宋先生两记耳光，气得宋先生当场抡起椅子要去砸蒋介石，险些酿成流血事件。身为宋先生的机要秘书，我当然很清楚他与蒋介石的关系，但这些情况外人又怎么可能知道呢？外界普遍认为宋先生既是当朝国舅爷又是财政部长，是蒋介石的书写机器，杀了他就等于阻断了蒋介石的经济命脉。也或许从成功率的角度来说，刺杀一名文职官员要比刺杀戒备森严的蒋介石来得容易一些吧。总之，宋先生很不幸地成为了一个政治牺牲品。当京沪夜快车在夜幕下隆隆奔驰的时候，可怜的宋先生还不知道，这次上海之行将注定成为一次万劫不复的死亡之旅。花车的另一间包厢内，崇光奎恐怕早已入梦。至于梦里是刀光剑影，一片杀伐，还是风花雪月，软语温存，谁知道呢？不过我想，梦里的他肯定不会知道，这辆开往上海北站的火车，正在驶向他人生的终点站。而事实上，崇光奎并不是日本军部的第一个刺杀目标。日本箱根素以温泉之乡、疗养圣地而著称，无论是芦花摇曳的仙石原湿地、白云秀出的富士山，还是箱根神社那全世界独有的水中鸟居门，都使它无愧于日本国立公园的美誉。不过对于我来说，箱根却是日本近代历史上一桩谜案的事发之地。富士屋旅馆建成于西丰东建的日本上世纪初，曾是日本皇室的度假别墅，也是查理·卓别林、约翰·列侬、海伦·凯勒、麦克阿瑟将军等人的下榻之所。人们总是迷恋老照片，
以为那就是过去的明证。事实上，很多事情是无法证明的，就像你无法在这些照片中找到那个在富士屋旅馆度过了最后一夜的客人。那是公元1929年11月28日，深夜12点过后，一名日本男人出现在香根富士屋旅馆。女服务员安排他住进197号房间。他要求女服务员上茶水和生鸡蛋，并嘱咐他务必在第二天早晨6点半叫醒自己，7点让理发师来修脸。他要在上午10点15分返回东京。然而，到了29日早晨6点半，当女服务员来到了197号房间敲门时，却不见房间有任何动静。女服务员只好叫来了旅馆经理。经理从窗户爬进房间，竟发现这位客人已经满脸是血的死在了床上。当警察赶到旅馆，这才惊讶地发现倒在血泊中的男人不是别人，竟是当时的日本驻华公使佐芬利真男。关于佐芬利真男，书上说他出生于日本东京，东京大学法律科毕业后在外务省任职，1906年被派到中国担任通国陆军速成学堂教官。巧的是，蒋介石当时就在这个学校读书，两人因此结下了一段师生缘。1929年也因为他与蒋介石的这层特殊关系，被日本政府派往中国就任驻华公使。只不过这位蒋介石曾经的老师赴任还不足半年，就在富士屋旅馆饮弹自杀了。日本警方得出自杀结论的理由是，死者右手持枪，房间又处于密室状态。12月6日的广州民国日报也刊登了这个消息。日本驻华公使佐芬利奉命来华，由沪北上后即由朝鲜返国，请示修订中日新约方针。抵日尚未多日，忽厌世于29天明时，在香根富士屋饭店开枪自杀身死。然而，这些所谓的自杀事件实在是有着太多令人无法信服的疑点。首先，房间可以从窗户进入，并非密闭，旅馆经理的行为已经证实了这一点。其次，当时的日媒报道佐芬利真男是左撇子，但尸体被发现时却是右手拿枪。最后，验尸报告一改再改，由起初的断定子弹是从右耳上方射入，又改为断定子弹是从左太阳穴射入。而在公使死亡事件中，最不容忽视的是当时的中日关系。佐芬利真男就任日本驻华公使之前，曾经多次向当时的日本首相进言，希望日本政府能走对华协调路线，不要过分干涉中国政府，将中国政府跟欧洲国家一视同仁的对待。但这些建议虽然得到了日本首相的赞同，却遭到了日本军部的强烈反对。
关于公使暴毙事件，我听到过很多种说法。有人说他是因为妻子去世而患上了精神衰弱症，也有人说他是迫于日中外交前途艰难而厌世自杀，还有人说是因为日本军部不满意他的软弱外交路线，对他采取了排异行动。不管怎么说，那天晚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只有天知道。作为佐分地真男的继任者，我想冲光葵不会不知道自己的积极对华政策跟日本军部的意见相左，也不会不知道外界对于公使暴毙事件的种种猜测，恐怕很难说他对自己的中国之行不感到忧虑。再回到1931年7月22日深夜，郑抱珍和小泥鳅也在从南京开往上海的火车上。在我看来，小泥鳅是这个复杂世界运行中出现的一个小小的意外，却具有某种不可预知的神秘力量。由于它的出现，郑抱珍变成了整起暗杀事件中一股反方力量。他决定与宋子文和崇光葵同一班火车回上海，到站后赶在两人前面先下车，然后对空鸣枪报警。想必听到枪响，两人一定有所警觉，不会再贸然下车。或许历史会因为郑抱珍和小泥鳅而被改写，这让我充满期待。上海北站建成于公元1909年，是连接中华民国首都南京和大都会上海的京沪铁路线的终点站。本世纪初，随着城市的发展，上海南站和虹桥火车站的建立，已然破损局促的上海北站得以依原样重建，并成为一座真正意义上的铁路博物馆。这很好，我们需要储存一些记忆，不是因为时间太久，是因为我们太健忘了。今天的我们鲜有所知，86年前，北站的上空曾经响起震耳欲聋的枪声，而正是这些枪声，险些改变了中国的历史。你将看到有很多人试图参与改写历史。公元1931年7月23日，上海火车站北站一如既往的人群熙攘，空气中游弋着几丝剑拔弩张的诡秘气息。王亚桥的人马早早埋伏在车站一隅，就等目标出现。同一车站的另一个隐蔽处，长门刺客也在张弓以待。7:08，伴随着隆隆轰鸣，京沪列车缓缓驶入了上海北站。
郑宝珍和小泥鳅早就守候在车厢门口，就等火车停稳后列车员打开车门。可不知为什么，当列车员把钥匙插入锁孔，却发现车门莫名其妙地打不开了。以前我不相信什么宿命，可现在我不得不信。车厢里的人开始躁动，纷纷朝门口挤去。郑宝珍被人群裹挟着，想提前下车显然已经不可能了。就在这时，他突然看见宋子文已经出现在了站台上，与他并肩的还有另一位白衣男子，背影酷似陈光奎。郑宝珍不禁心急如焚，明明白衣人近在咫尺，却又仿佛远在天涯。车站出口处，子弹已经上了膛的刺客们屏息凝神，就等扣动扳机一刻的到来。就在这时，两名气度不凡的文职官员进入了他们的视线。两人身穿白色西服，头戴白色硬壳太阳帽，其中一个人手里提着黑色公文包。马雅桥的人马心头窃喜，一切跟事先描述的一模一样。眼看着目标进入手枪射程，王亚乔的人马立刻对着手提公文包的白衣人连续射击。顷刻间，白衣人中弹倒地。同一个瞬间，常玉清的手下也迫不及待地冲了出来，对着中弹倒地的白衣人猛烈射击。几秒钟后，有人扔出了烟幕弹，刺客们趁着浓烟迅速撤离。等警察赶到车站时，现场除了发现一具白衣男尸外，还发现了两枚烟幕弹的弹壳，上面画着斧头帮的标记。警察也不傻，难道久经江湖的王亚乔会这么粗心，连自己的行刺证据都会遗落在杀人现场吗？来来来，喝！来，这个朱兄辛苦了啊！当天晚上，王亚乔的人撤回蒲柏路小洋楼，把盏痛饮，庆祝刺杀成功。而常玉清也直奔日本海军陆战队司令部，喜滋滋地准备向幕后老板田中隆吉邀功请赏。看到这里，明眼人恐怕已经看出了破绽。现场不是只有一名死者，为什么各有目标的王亚乔和常玉清都庆幸自己刺杀成功了呢？这个中弹身亡的白衣人到底是宋子文还是崇光奎呢？北站血案的行刺目标虽然是宋子文，但矛头却直指蒋介石。蒙亚乔不会不明白，蒋介石一定会下令严查这个案子，所以他决定到一位广东友人家里避避风头。从上海开往广州的火车就要启程，王亚乔坐在座位上，随手翻阅着大公报。突然间，报纸上的一个标题让他大吃一惊：上海北站发生枪击事件，宋子文部长死里逃生。王亚乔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重弹男
子明明身穿白西服，手提黑色公文包，难道是手下看走眼了？而此时此刻，有人比他更加懊恼，他就是同样获悉了这个消息的郑宝珍。既然宋子文没有死，那么中弹的一定是崇光奎了。斧头帮背黑锅，看来在所难免。但这对我来说，却是天大的好消息。谢天谢地，宋先生大难不死。让我们再回到7月23日早晨7:08，看看究竟发生了什么。京沪列车进站后，由于列车员无法打开车厢门，郑宝珍只能眼睁睁看着刺杀目标出现在站台上，而束手无策。情急之下，他不得不挤到窗口，纵身跳下火车，朝着天空连发两枪，向刺杀目标报警。但是一切都被误解了。王亚乔的人听见枪响，还以为是行动信号，来不及思索，就对手提黑色公文包的白衣目标开始射击。而常玉清的手下对于骤然响起的枪声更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忽然看见宋子文就在眼前，就立刻断定中弹倒地的白衣人就是他们的行刺对象崇光奎，赶紧趁乱开枪。几秒钟后，他们投出事先画有斧头帮标记的两枚烟幕弹，趁着浓烟撤离了现场。当王亚乔和郑宝珍还在为刺杀失败而懊恼不已的时候，常玉清则满心欢喜地跑到田中龙吉面前，准备邀功领赏。只是他做梦也没有想到，等待他的却是一顿臭骂。也照您，八哥，崇光奎就在总领事馆。总领事馆，总，这件事情都办不好，没有可能。你这个笨。原来，崇光奎没有死。给我滚！常玉清怎么也想不明白，他以为命丧黄泉的崇光奎此刻正轻装简从地坐在回家的轿车上，毫发无伤。说来也巧，崇光奎经常乘坐的京沪列车，列车员每次都是过了真如车站将这位公使大人唤醒的。偏偏7月23日那天，火车鬼使神差的在苏州车站出了点故障停了下来。睡眼惺忪的列车员误以为真如车站到了，就跑去包厢唤醒崇光奎。西桑，西桑，西桑，真如车到了。无端被人从睡梦中叫醒，公使大人自然是心情恶劣。在对列车员大发了一通脾气后，他在包厢里辗转反侧，再也无法入眠了。到了上海北站之后，心绪烦躁的他无心再等宋部长同行，就独自一人先下了车。这样一来，不仅迷惑了车上的郑宝珍，也躲过了常玉清的眼线，逃离了一场
生死大劫，历史就在不经意间被一位名不见经传的列车员改写了。关于崇光奎提前下车的原因，外界还流传着一种说法，崇光奎已经提前得到了密报，车站伏有刺客，所以他才一反常态独自先下车。毕竟上海的日本特务机关来了个田中隆吉，这人是干什么的，他心里不会不清楚。何况他的前任佐芬利真男暴毙于富士屋旅馆，不可能不让他心存余悸。所以那天他故意没有穿平时喜爱的白西服，而是换了不起眼的灰外套，也由此躲过了一场生死大劫。北站血案的死者既不是宋先生，也不是崇光奎，那他到底是谁呢？让时光再次倒流吧，让我们重新回到事件的起点。宋先生怀着抑郁的心情登上了京沪列车，准备回上海携夫人一同奔赴青岛探望病危的母亲。我忘了说了，那天晚上是我陪他上的火车。身为他的下属，又是多年的挚友，我知道他心里不好受，所以一路上自然要对他多加照顾。7月23日早晨7:08，火车驶入北站。车厢门打开后，宋先生的卫士身手敏捷地率先跳下了车，一左一右守住车门。我这才跟着宋先生从火车上下来。我俩都穿着白西服，头戴白色硬壳太阳帽，我手里还拿着一只黑色公文包。一下火车，我们就被前来迎宾的官员们团团围住了。《宋氏家族全传》一书记载了宋先生本人对当时情形的回忆。我正在车站外面走，在我离出站口大约15英尺的时候，有人突然从我的两侧同时开枪。我意识到我是射击的目标，立即把在灰暗的车站里十分显眼的白色硬壳太阳帽甩掉，跑进人群，躲到一根柱子后面。整个车站很快被刺客们的手枪里发出的烟雾所笼罩，乱枪从四面八方打过来。当烟雾消散的时候，我们发现同我并肩走的我的秘书，肚子、臀部和胳膊都中了枪弹，子弹是从两侧打进他的身体的，他的帽子和公文包弹痕累累。我比他高好多，可是我哪儿也没有伤着。正如你们看到的，这两个声名显赫的被刺对象都没有死于1931年，死去的人是我。他们都说我的身材跟宋先生有几分相似，只是比他略矮了一点。我担任财政部机要秘书没多久，从政资浅，见识不多，不会有人愿意铤而走险大动干戈的来刺杀我这么一个书生的。
我知道，我是代人受过。至于那天，我跟宋先生穿同色西服、戴同款太阳帽，到底是巧合还是天意弄人，我真的不知道。我只知道，假如那天中弹的不是我，后面的故事恐怕就不会是现在这样。我一次又一次的希望有人可以改写历史，但故事可以假设，历史没有假如。关于宋先生遇刺事件，外界还流传着一种说法，宋先生自从为蒋介石做事以来，就屡次受到反蒋派的警告。北战血案，宋先生能逃过一劫，不过是反蒋派对他的又一次警告而已。可我不相信这种说法，我宁愿相信这是命运的安排。宋先生恐怕到现在还不知道，向他开枪的并非只有反蒋派，隐藏于北站的还有另外一组人马，他们的目标根本不是他，而是经常与他同行的崇光奎。7月23日夜晚，我回家了，看见我新婚燕尔的爱妻面对一桌佳肴黯然神伤，我真想哭，可是一个死去的人已经没有眼泪了。那天接到我的电话，知道我要陪宋部长提前回上海，这可怜的人是多么欣喜若狂啊，顾不得自己已经怀了身孕，非要亲自下厨做了我最爱吃的小菜。他只等到了一个电话，电话那头的人是谁，又说了什么，估计他一定记不真切了。接到电话以后，他的魂儿就丢了。我真为他们母子担心，真想拥抱他们。可你知道，我已经做不到这一点了。假如没有发生那场悲剧，假如中弹的人不是我，或许我会凭借自己的才干和宋先生的庇佑，成为民国政坛的某个焦点人物也没准儿。谁知道呢？不过有一点我是知道的，我会是一个好父亲，一个好丈夫，我会跟我的妻子白头偕老。几天后，一个陌生人来到我家，那个人给我妻子留下了1000元抚恤金，说是秦宇先生让他送来的。我知道他是谁，秦宇是王亚乔的字号，他手下误杀了一个无辜的人，他当然会感到愧疚。其实我已经不恨他们了，在这样一个惊涛骇浪的大时代里，我们只是沙尘，谁生谁死不是谁能够左右的。现在是时候离开了，别了，我亲爱的妹妹。由于我是因宋先生而死，所以我的家人绝不允许我妹妹跟宋先生再有任何往来。离开这个世界后，我看到了更多别人看不到的东西，我看到
他们两个再也没有见过面。我还看到80多年后有人把我的故事拍成了电影。北站血案的来龙去脉已经基本明了，应该可以落下帷幕了。然而历史的大幕却依旧开启着，主人公们还在继续上演着一幕幕惊天动地的大戏。1932年4月，王亚樵在上海虹口公园策划暗杀了侵华日本上海派遣军司令官白川义则。当时赴会的崇光葵也被炸断左腿，以至于他后来升任日本外相时被世界嘲讽为跛子外长。抗战胜利后，常遇卿因汉奸罪被判处死刑。王亚樵于1936年遭国民党特务暗杀，双眼被撒石灰，身中数枪，当场身亡。此前他曾向中共表明立场，而中共欢迎他奔赴延安的回信也最终失之交臂。1945年8月，日本天皇向全世界宣告投降诏书。同年9月，跛子外长崇光葵在美国军舰密苏里号代表日本政府签署投降协定。1948年11月4日，远东国际军事法庭判处崇光葵有期徒刑7年，东条英机等7名甲级战犯走向绞刑架，被永远地钉在了历史的耻辱柱上。86年前的北站疑云早已飘散，事件中的人和物已成为一段往事，甚至成为了传奇。就像这列向着历史的纵深隆隆退去的蒸汽机火车，璀璨的火星仿佛是为一个旧时代的谢幕而燃放的礼花。每一个人都来自历史，我们的现在将成为未来的历史。今天历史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被改写，而事实上我们每一个人都在改写历史。When I was growing up as a little boy and up until I was a teenager, I had the opportunity to spend time with my grandfather. 实际我是对我的父亲在记忆当中是没有什么印象的。但是呢，我呢从小呢就是听着我母亲讲着我父亲的故事成长了。我叔爷跟我讲了也很多很多，所以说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我爷爷是个就是属于抗日的。The time that we spent was very important to me because he was a very humble person. 所以我也很欣赏我爷爷。一直想我的父亲他是谁啊，他做过什么，到底有多少故事跟我的父亲有关联。小学读书的时候，我就在同学们之间也传播我的爷爷的事情。北站刺杀案就如同当时上海北站的情形那般混乱而状况百出，透露出很多信息，可以洞悉当时复杂的政治局势，不同政治集团之间的殊死博弈。 His wife Laura Song Lo Yi was carrying two twins at the time. She was pregnant and expecting two twins.And when she heard of the attempted assassination, she gave birth to both twins prematurely. And one of the two twins died. 假如刺杀崇光葵成功的话，历史的走向很可能发生重大改变。
日本侵华战争很可能就会提前爆发，而不是九一八事变了。魁魁之被日本军国主义一步一步推向极尽的中日关系。但是历史就是历史，没有假如。我们研究历史的目的是什么？就是总结历史的经验教训。Too many people do not recognize that from the past, from history, we can learn about the present, and it will help us predict the future. 搞历史是往后看的，但目的是为了使大家更好的往前看，更好的看到我们的未来。人类社会的发展离不开古迹、现代和未来。我们重温85年前的这一段历史，可以更好的感悟人生，走向未来。Thank you.